夏天，大家一定要试一下这种毛茸茸的水蜜桃妆容，纯欲的氛围感一拿捏，谁能不爱呢？底妆要画出雾面的妆感，像桃子的表面一样，先用一个带颜色的隔离去均匀一下整体肤色，有瑕疵的地方再薄薄拍层气垫。定妆的时候一定要把散粉揉均匀到粉扑里，像这样按压上脸就会有轻薄的雾面妆感啦。画眉毛的最高点要在眉毛中间，再拿刷子虚化一下边缘。眼妆先用蜜桃盘里的蜜桃色在眼部大面积消肿打底，用粉棕色去加强眼尾的折叠度，粉色亮片提亮卧蚕，棕色去加深一下卧蚕轮廓。棕色眼线液笔一定要顺着眼尾先拉再挑，下眼线也是用棕色胶笔只画眼睛后半段，眼妆尽量都用棕色，这样就会看起来很柔和，没有攻击性。眼妆最后要用液体眼影进行点睛之笔，用眼影盘里的颜色作为腮红，画出蜜桃粉嫩的感觉。唇妆是今天这个妆必不可少的灵魂，用我们刚刚画眼影的颜色在唇周把嘴唇的边缘虚化一下，然后用冻沙色唇釉在嘴上定一个 Y 字，再用眼影刷晕染开，继续加深刚刚的 Y 字，让嘴唇看起来更立体，最后在嘴唇中间叠加一个透明唇釉，这样画出来的花瓣唇是不是很有那种肉欲感？别忘了氛围感美女额前都有几缕碎发。今天的纯欲蜜桃妆就完成啦。全力キュンキュン始めるよ Let's go! キュンからのギャッキュンからのドッキュンからのドッキュン